我叫王峰国，今年41岁了，我在海南三亚乌日岛旅游区工作，目前呢主要是从事这个海洋保护这一块的工作。我们在原来作业的时候，就是看到那鱼啊，就是不能说每天都能看到那大片的这鱼群，最起码隔个几天那鱼群就会过来一下，隔几天过来一下。但是到了09年左右的时候，那鱼群的数量就开始减少，也是心里面看的也不是很不是滋味吧。做这些工作的时候，特别是我们要去采样啊，我们要是做一些实验啊，这个时候呢，王经理呢，他就是一个活海图，就是说我们现在要到哪个地方去，在海底下，他就可以带到你去，所以他对我们这个海，这个整个这个系统啊，他是了如指掌。一种想法嘛，就是你随便从个海边下去，我一眼能看得到这地方就有珊瑚，这地方就有鱼。如果说可以的话，我想一起继续跟这个珊瑚修复下去。